乌都已经成为傻逼，已经是个定局了，他没办法改变，你还有救，你改变一下，跟我说的，你改变一下，两个人，对吧？有没有什么太大问题了？老外是这么跟我说的，蓝大飞是个傻逼，你不用理他。老外也是这样跟我说的，他说他已经成为一个傻逼，他已经成为定局了。啊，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，对吧？那我是那个人，他是那个人。你知道老王跟老梅怎么说的吗？就这种傻逼，你不要理他们。我有急救包哎，干嘛？摇头摆尾，他在摇头。哇，这里面好多药，好多子弹呢、啊！一号楼里面，你们都不要吗？我都卷不下了。打起来了！为什么这两个人就打起来？我当场疯了！这两个人为什么这样就打起来了？打我的！经常这样啊！这两个人怎么就这样打？他会说我是狗，他说我是狗。他说我在你们一面前摇头摆尾，你刚刚是摇头摆尾啊？那摇头摆尾，他妈的在人面前摇头摆尾，不是狗是什么？说实话，豆豆，他摇头我认了，他尾巴在哪里啊？那这是个成语吗？形容词吗？摇头摆尾，他妈是形容狗的。来给个急救包。我觉得，因为人也是可以高兴的摇头摆尾的。你他妈，你现在摆个尾给我看。没了，图图给个急救包吧，图图。那一般来说倒的是图图还好，我过去把图图扶起来就完事了。倒的蓝带飞呢，还得哄他，两人还得吵。蓝带飞还要哄他吗？对，还得哄。你看蓝带飞现在像个娘们儿。他每次被我打败的时候，他就说：“为什么我连最菜的都打不过？”然后你他妈的来来来来来来，你看到。这次图图又倒了，可以，现在就服图图。谁他妈菜？我说我对。他妈来人了，操你奶奶！你菜了。我床上有人。能打的一根针。就又打起。哎呦，车来了。不错呀。他队友出来了，先打人，先打人，你救人。图图三刀了，必须服。你救人。刀把另外一个。啊！图图，我到死都没放手啊！图图，我到死都没放手啊！图图。哎，涂老板，再见，涂老板。哎，愿天堂有你更精彩。